认得去阿嬷兜。鸡母甲鸡仔囝认得走去找阿嬷，讲阿嬷，我看远黄马，大家真爱笑。阿嬷甲伊讲，远就是猪，黄就是牛，马就是羊。后来，阿嬷摕淡薄切对伫认得的衫仔被，叫伊饲鸡。鸡母甲鸡仔囝拢走来围底叫咕咕鸡，咕咕鸡。细只仔叫水水水，认得欢欢喜喜，跳跳打手，笑吟吟。后来暝是要去困进前，认得祈祷的时，也替老母小妹祈祷。认得想着因就爱哭，阿嬷就摕一身人仔互伊抱，甲伊搭搭，认得就安眠困去。